欢迎大家收看大师五四三啊，来的都是大师，大师来这边五四三。不过今天呢，我们要访谈的是大师中的大师了哈，所以我们这一集呢是向大师致敬特辑哈。我们之前有访问像吴敬吉教授啦、许世清老师啦，那我们这一次呢，我们是说不仅是大师中的大师，也是顾问中的顾问了哈。因为我个人哈，这个从小就立志当顾问了哈，然后呢，从这个研究所毕业，然后到公司去上班之后呢，慢慢的接触到一些顾问。那我们今天来的这个大师中的大师呢，就是我们真的是一个典范哈。那等一下呢，我们再请他来跟大家介绍。我们今天来的大师就是黑幼龙老师，我们是不是请黑老师跟大家 say hello？ Hello， 各位好，詹博士好。这个谢谢那个黑老师，因为刚好有一次我有机会到这个福伦社去演讲，刚好遇到黑老师，那我真的是感到非常的惊喜啊哈，因为我。等于说毕业研究所毕业当完兵没多久哈，然后到资策会工作，那刚好我们的主任那时候是杜子成杜主任，就把我们全部的这个组长哈，就是一级干部全部送到卡内基来训练，有好几班。后来我自己担任这个资策会产业经贸研究所所长的时候呢，我也觉得这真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训练，所以呢我也送我很多的同仁来这边受训，而且啊成长非常多了哈，所以呢，我是觉得非常感佩哈，这个我们黑老师哈，带来卡内基这样子的一个训练了哈。那因为我重新呢再去了解一下这个黑老师的这个过程啊哈，这个成长的历程啊，我发现说哇，真的他的一路走来的历程也。不仅是说他做的事业带给人们很多的影响，那他自己本身的很多的故事呢，也很值得哈给大家做参考。那今天我们真的非常欢迎这个黑老师来这边呢，跟大家一起来交流。那我首先介绍一下我们黑老师啊哈，那他是这个1940年出生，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是秘密？不过你可以看到哈，哇，他依然精神奕奕哈，然后呢，哎呀，这个非常健谈，等一下您就可以了解哈。那他是这个这个。国小是中正国小，我看了以后啊，因为我也是中正国小毕业，所以是不同年代。他是我的老师啊，也是我的学长哈啊，这个哇，真的感到非常荣幸了哈。那他呢，也曾经就是他也是蛮斜杠的哈，曾经在美国念完硕士，然后曾经在这个 Hughes 公司哈担任这个经理的工作，然后之后呢担任外商总经理，然后回到台湾也曾经当过宏基的副总经理，那后来担任节目主持人哈，主持这个新武器大观，哇，这个是跟我那个沈春华一起主持，当时是我们那时候非常非常这个畅销的一个，应该是畅销要非常热门啊哈，这个收视率非常高的一个知识型节目，也带起大家对于这种知识型节目的一个风潮啦哈。那后来他在1987年，也是民国76年的时候呢，就是引进了这个卡内基。到目前为止呢，我在猜啊，可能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卡内基这个本身的含义，但是没有人不知道黑幼龙老师啊哈。那他呢，从1987年到现在呢，大概已经有训练台湾大概有40几万人了哈。对，这个其实是非常惊人的哈。尤其他里面有一句话，我觉得真的是非常棒，而且真的做到了，就是帮助人哈。这个让他变成一个不平凡的人，我觉得真的是也很感佩，所以今天我们特别有机会来邀请他来跟我们分享哈，我希望说从今天这一集啊，可以带给大家满满的正能量。那首先我们是不是先请这个黑老师啊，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卡内基，因为很多人可能知道黑老师不知道卡内基啊，他几乎是卡内基的代言人了哈。谢谢，这么好的介绍，这个。讲到上次你来我们的福伦社演讲，是我们普遍有一个感想，就是学科技，特别是最新的科技，电脑方面的、数位方面的人，一定是这个严肃或者沉默，或者是学旧派的。想不到文南兄可以又风趣又幽默，又有亲和力。我们觉得时间都不够听他演讲了，真的很那次演讲留下很深的印象。那么先讲到卡内基啊，那么卡内基是一个在米苏里州乡下长大一个穷人农家的小孩，那么在学校里就很自卑，因为他这个
没有钱买新的裤子，就裤子有时候常常就会太短。他说有的时候下雨还是走小河弄湿了会缩紧啊，那衣服就很自卑。对吧，出来以后做过销售人员，做过也做过演员哦，结果通通不得已。一直到1912年的，因为我们这是我们创办的年代，他跟纽约的基督教青年会 YMCA 去谈，因为什么？这是我很想分享的第一个理念。他忽然间回想他在求学过程当中，他最大的强项是什么？他发现他把演讲比赛的冠军都拿遍了，因为他还帮助别的同学准备他们的演讲什么。别的功课或者是平平，或者是很弱，或者要费很大功夫才能够及格，只有这个演讲这个 public speaking 一枝独秀。他就跟这个 YMCA 的人商量，他说我在你这里开一个这个演讲工，所谓 public speaking 这个班好不好？那个人开头也没有信心，不给他讲师费，那就分成好了，大概是像 commission 一样，是就一下子就开始哇，就红起来了。那个年代，大家想想，100多年以前呢，正好在美国也是一个转型的年代，从农业社会转到这个工商业社会，服务业开始起来。沟通的重要，沟通包括一对一的沟通，一对群众的沟通，还有一对这个教室里学员的沟通。那么他这个训练一出来了以后开始红了，但是你我们也可以看到他的曲折跟今天的访问的主题也有关了。他并没有很新的这个管理的观念，他一直是一个人做，一个老板，一人讲师，一直做到1936年，24年的时间都是只有一个人。到了为什么到了36年起了改变呢？就是他那本书啊，出版了，畅销了。就是 How to Win Friends and Influence People，如何赢取友谊，影响他人。哇，畅销，畅销以后大家都要找他开班，西岸东岸说，他一个人应付不了了。好，他开始要培养人才，各地要授权做这个加盟者，也有他自己的直营的，然后要培训讲师，最后就自己也成为这个一个像是培训顾问的，就公司化了，不再是一个人化。那么现在顾问公司很多，培训机构也很多。如果要我讲这个他的特色的话，对，最大的一个特色应该就是在卡内基训练里面学员上台讲的机会很多。尤其是其中一个叫做沟通人际关系班了，如果按照百分比来讲，大概80%几的时间都是同学每个人轮流上台讲，然后讲师给讲评，给 coaching 支持他，辅导他做结语，其他都是同学。那么大部分的人在台前克服了台前的恐惧的时候，自信产生了。这个自信一产生了以后呢，他开始接受自己，开始喜欢自己。那么他就人就有了一种叫做什么化学作用 chemistry 啊，就起了蜕变，不只是改进了，蜕变，蜕变就是他忽然间好比说他跟他太太和好了。我举个例子，有一位前100强，不是我不讲公司名字，前500强里面的前100名的一家公司的 HR 的经理，一位女士，她来上我们的沟通人际关系班。她上的不是你们以前的，她是一个礼拜一次的那种，又要12个礼拜。她第一个礼拜一开学自我介绍的时候，她就说我是某某大学学这个管理的，企业管理，又是在前100强管这个人力资源的，我什么没有学过，我也不知道公司为什么要派我来，非常的非常不叫高傲，非常的肯定自己了。后来讲师还是接纳他，
然后慢慢开始上课，第二、第三讲的时候，他开始上台的时候分享他跟他的先生啊分手了啊。哎，你看为什么他会讲那么隐私的事情？好了，他就讲到他这个当初做这个分手的决定的时候是什么原因呢？怎么怎么？到了上到中间的时候，他上台，他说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我跟我的前夫啊开始恢复联络了。他说以前呢，为了小孩学校，为什么都是两句话就摔电话吵架。现在的话，他会问候你现在还好吗？他也会，然后这他我告诉一个好消息，我们小孩功课已经是怎么样怎么样。好，先生也会安慰他，你辛苦了。到了毕业那一天，他把先生带来了。带来他就说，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我跟我先生现在正在讨论怎么样和好，就是再结婚了。那坦白讲，卡内基没有这个材料、这个功力促成他，是他自己做到了。那他自己怎么做到？培养了，就是他接纳自己啊，肯定自己。那我去和好，不见得就矮人一截，或者是不如人低头啊。没有啊，我很有自信的话，我主动跟他和好。这个就把这个沟通人际关系其中的一个关键点出来了，就是接纳自己了。好，那么这个在1986年的时候，年底的时候，一个偶然的机会，我还记得在洛杉矶的高速公路上，当地的《世界日报》有中文的报纸，他到了周末都有副刊，就是因为可以增加很多广告，对对，特别是房地产的、养什么医生的，结果里面有一篇是翻译，这个从美国一个杂志上翻译的文章，就是介绍卡内基训练，说在那个底特律啊，汽车城，对，开始办卡内基训练，为这三大汽车公司啊，办了以后他们啊。劳资纠纷少了多少？他们的诉愿委员会主动的删掉很多多少不，好比说以前每年300个里面可以只有50个过关，有50个过关去跟公司谈判。现在呢，好比说只有10个了，有些他觉得太过分了，他怎么会有这么好的效果？好了，我太太也在。我太太就跟我讲，所以我们中国话说知子莫若母的，其实真的要修改一下，知夫莫若妻。他说这就是你最想做的工作。为什么会这样？我就后来回想你刚才介绍我的时候，你有没有注意我的业余的时间？你没有介绍我的业余时间几乎都是参加这些活动，救国团的啦，在辅大去演讲，还有教会啦，还有写文章投稿啦，还有到这个光启社跟他们一起做。你现在是光启社董事长吗？是。那么他知道我可是那个时候因为机会机缘，甚至于因为这个要成家立业，根本觉得那个是不可能的事了。我也一直没有去追逐那条路，就那时候看到那个，看到了以后，真的你要做吗？真的很难的。我那个时候已经47岁了。是，也是创业呢。对，从来没有做过业。我们两个人的家人呢、都没有创业的经验，都是拿薪水阶级啊，是公务员嘛。然后呢，尤其我已经这个年纪，又有4个小孩，我又不懂得怎么做生意，真的是。可是啊，一旦人找到了自己的热忱了、热情了、你全心投入都不觉得累的、那一类的事情的话，什么都挡不住。我回来以后也遭遇到很多困难，待会儿如果有机会我们再分享。是，就我就真的叫做什么破釜沉舟啊，就真的在美国受训，先从学员、再做助教、又做讲师培训、管理培训，一共花了大概8-9个月吧。哇，是，没有收入，没有承诺，因为那个时候的培训市场根本不知道。对对对。然后我就这样就去做了，做了以后真的很感恩的地方是，
一开始就被接纳了，就这样才有今天了。所以谢谢你给我这个机会，能够分享这种感恩的心情了。哇，这个从这边的过程当中，你可以知道说，哎呀，47岁啊，就中年创业嘛，哈，那也是一个很大的啊决心了，哈。那当然中途可能遇到很多的挑战了，哈。那从刚那个黑老师提到了几件事情，我觉得也蛮重要的，就是说卡内基他本身哈，他也去了解了一下自己本身的优点，然后呢，把这个优点，比如说他也会演讲，然后呢，认识自己的啊优势，然后呢，怎么样能够去发挥出来，然后进一步去帮助别人，然后成就。不仅成就别人的不平凡，也让自己的事业也可以有一些成长。哇，这个真的是，也就我们常讲说利他啊，有时候就回馈过来，就回向变也利己了，某个角度了哈。OK， 非常谢谢那个黑老师一开始就分享他这个他的创业的故事，然后也把卡内基的一个过程呢、跟大家做一些分享。那你觉得哈，以前因为我在进资策会那个市场情报中心的时候，那时候我们杜主任觉得说，哎呀，我们好像这些人都需要受管理的训练。那他对人力资源的投资哦，他其实是非常非常的重视。所以那时候呢，我们就这个请那个黑老师呢，来跟我们上课。那之后呢，我们也很想说，在我接任之后，我也一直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了哈。那您从过去到现在，你觉得这个大环境啊，对于这种顾问啊、培训这个产业啊，你觉得有没有什么大的变化？因为这样也是35、36年了嘛，哈、有好几个阶段，大概的阶段是变化，快40年以前了，哦，是根本没有这个，好像这个叫什么，培训顾问公司都是零零星星，我们听到有一些，是那么或者这样讲，编预算的时候。大概培训的预算是后面很后面，因为培养人才，我听过石之仪啊，是生产力中心啊，对，他说培养人才是一个重要但是不急的事，那个又急又重要，我们都会去做，或者说今年业绩不好不赚钱，被删掉的预算，大概这个培训预算是比较优先删掉了。可是如果就长远说起来啊，这个你的人才大概决定你后来你的长期的发展，或者你创新，你在遇到挫折的时候，这个坚韧的那个力量都跟人有关了。你平常有没有培养，如果没有培养，或者是这个离职率高低也影响到公司，是，那么所以我第一个反应就是那么在没有市场的时候，慢慢的，我蛮幸运的，就是一开始1987、88、89年，我们的来的人员除了资策会以外，大部分是个人，在说 individual， 他个人来参加公开班，哎，对了，自己掏腰包，这个在欧美的市场很少有。有了很少，所以我们就做得很起劲。坦白讲，如果自己付费学得比较努力一点，真的。如果也有一个人讲，他有一次我在那时候我每天晚上要上课，有一位女士就讲，她说我今天跟先生这个吵架，然后也是要离婚了，她说我有100个理由今天晚上不来上卡内基课，可是。最后我决定来了，我现在觉得我幸亏来了。他说来了以后，他的心境比较可以接纳，比较平静，不至于做出一些很不失理智的一些事情，对吧？这因为他是自费来的，我还记得那位女士是一位新闻界的人，新闻界的人。那么这是当时的个别来了，因为是自己花钱了，比较投入。学习的比较认真，结果呢，坦白讲，效果就比较强。对，没错，效果比较强烈了以后，他们就介绍自己的家人来的比较多了，先生啦、太太啦，或者是表兄弟。我们一问，哎，你是谁？你是谁？都迫不及待的叫你的家人来。来了以后我在第一年就要开始培养讲师，因为我不能天天教课，我就不要。那个时候，你看，又是一个。这是第一大转变了，什么转变呢？就是有人这样劝我，甚至于是我们的这个很
很接近的人说，黑幼龙你千万不能叫别人叫，别人是冲着你而来的，你如果不教的话别人就可能不来了，或者说你就算有讲师，你每一讲的开讲毕业你也要来一下，是吧？这一类的声音很多。可是那个时候我真的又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我说我不相信，我说我一定要培养讲师。结果哦，讲师，我说从这些讲师都是很有热忱的，他们不见得学怎么讲学历比较高啊，也不见得都是名校毕业，然后也不见得都是高科技或者很有名的公司来的，但是呢他们真的都是很认同卡内基的理念，就是把不平凡的人变得把平凡的人变得不平凡的，因为卡内基很相信人都有潜力了，潜力可以得到发挥吧。好了，这是第一个转变，我开始有讲师了。在这么忙的当中啊，我们发现有从高雄台中来的，好了，那又面临一个决定了，我们台湾这么小的一个地方啊，那我就要在高雄设分公司，对，台中啊，新竹，后来最多的时候在台南啊，桃中立，记住都有分公司。那每一个分公司呢，都要有基本的人数，大概十个人左右。这又是一个大的关键。那我举例来讲，在美国好大的州啊，好比说明尼苏达州，或者是什么啊德州 Texas， 他们就是一个办公室嘛。你要来就来，我在那个圣母大学 Notre Dame 印第安纳大学有一个朋友在那边教书，他生了三个女儿一个儿子，他这个最小的一个是小儿子，他觉得他太自我为中心，都不会为别人着想，他打听到了卡内基，那个是我在做之前了，可是就找不到分公司啊。这个 Notre Dame 也算是一个相当不错的城市，就他就必须要到 Minneapolis 那个，开两个多钟头车。他后来他就陪儿子一起练嘛，上这个训练，再一起回来。那么我这个，我后来觉得后成功的因素当中之一就是，第一，我没有以个人为中主义；第二就是我分散出去了哈。那么从1995年开始了，台湾的卡内基奇迹式的就变成全球的第一了，第一名的加盟者，不是国家，加盟者，像美国有50位加盟者啊，每个州啊这样。那么加盟者里面，像但是国际上多半是一个地方一个加盟者，像日本只有一位，韩国还有法国、德国、英国都是只有一位。我们的业绩都超过这些人了，你从地理面积啊，人口，韩国都有6000万人，我们只有2300万人，那个经济实力，那个年代啊，我们更不能跟日本啊、法国、德国比，我们的受训的人数怎么能够超过他们？可见，卡内基训练里面的这个内涵呢，是我们华人世界里面特别在成长过程中没有的，缺乏的、父母也没有给，学校也没有给，一下来这里得到了，他就起了这种蜕变，以后他就帮我们介绍啊，成为我们的粉丝了，这样子。是，对，大概前面这两个阶段，后来的阶段我们待会儿再谈。是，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哇，从刚开始创业，然后呢，因为本来说实在，那个黑老师刚。其实本来就在台湾很有名啊，因为那个新武器大观的时候，哇，这个，然后呢，现在开始创业了，然后开始啊，讲授这个人际关系啊，哈，沟通啊这些课程，然后那个黑老师就做一个决定说，到底是要培养讲师，还是由他一个人来？说实在，一个人来其实。很难扩张出去了，我也可以 survive，也可以过不错的生活，但是我没有这样做。是，这也可以说让更多的人可以来这个做受训啊，某个角度来看，然后呢，之后在地区上再继续扩展。那所以从那个讲师的培训一直到地区的扩展，这我觉得跟企业经营也是很有关系，因为我自己念企业管理嘛，就是说你一定要培养接班人，对不对？然后呢，
事业才可以不断的扩展，因为一个人说实在的说，哎，可以走得快，但是一群人才可以走得远嘛。这个，所以这个在这个过程当中，怎么样去培养接班人？然后呢，在过程当中，刚刚讲，哎，每一个地域的哈，就是地域市场，就是 branch 啊，那怎么样去经营，然后再扩展，那之后呢，成为这个第一名哈，哇，那你觉得到目前为止啊，因为看起来这个培训场现在也蛮多的，而且很多人都也上过了。那你觉得这个整个竞争形势啊，或者是客户需求有没有什么大的改变？尤其现在的很多的，比如说尤其疫情期间啊，对哈，啊这个远距啊、教学啊，或者是说哎呀，这各种这个社群媒体啊，哈，像 YouTube， 很多人哎好像都看 YouTube 啊，就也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啊，哈。那这个对这个培训的这个行业啊，有没有什么大的冲击跟挑战？我举个例子，像我现在只要比如说啊，这个要学那个 AI， 哇，就自己上网去学一学，然后马上用，哎，马上就会了啊。好像那，但是这个，可是你这个沟通的课好像没有办法用这样子来学，好像都一定要互动，然后要演练啊。那这个很是对，好，这个詹博士现在是主持数位啊、转型啊、创新方面是我也来分享一下我经过的这几个，尤其这次的疫情啊，嗨，这个一下封锁了，到了三级了，都不能出来，我们所有的课都停了啊。对，停了以后呢，那个时候我们就赶快请教那些先受到打击的欧美的地方啊，或者印尼啊，他们就建议我们做线上了。线上呢，我们发现了，如果你只是作为演讲式的那种课程，就是授课那种的话，那在外面已经很多了，也免费。对，这你不能够走那条路，那怎么办呢？我们就维持原来的教学的模式，就是每一个人还是要发言，他要上台两分钟，讲他过去这一个礼拜做了些什么，在沟通方面，在人际关系方面做了些什么，然后我下个礼拜准备要做什么。我们在线上虽然是使用了线上，但是还是照样的用原来的模式，所以就帮我们勉强的度过了这个难关。其实2003、2004年那个 SARS 啊，也是如此，我们已经遭遇到一次，尤其那一次最可怕的是，我问医生，我说你觉得 SARS 会不会以后就一直这样下去？他说恐怕会，把我吓死了，因为那个也是不能上课了，对对对，小孩也不愿意送小孩，对，家长也不愿意送小孩来，公司也不愿意。那么可还好，那个没有这样过。现在谈到这个教学啊，这个我记得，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科技公司的董事长，他那个年也开始，大家都有线上会议，连招考新人都是线上了，啊，经理、管理、同事们都是线上。然后他去美国，结果发现从美国学回来一样东西，说每一位管理者跟你的同事线上沟通的时候，一天至少要20分钟不谈工作，不谈业务，不谈，就是要关心关怀你家里怎么样，你小孩子今天吃什么，有道理。他说一天8小时我也不可能都在工作，至少有20-30分钟是聊聊分享，大家维持这个哦。他把这个学回来了。Okay， 那么这个案例啊，让我学到，就是就卡内基训练而言呢，还是要实体，但是呢，线上帮了我们好多，减少了好多这种，好比说通知啊，或者报到了，或者哪一堂课缺课，要到哪里去补课了。其实我有一点要蛮感谢我这个大儿子黑利言，他也是学这个这一方面的，他在很早的1993、1992年。就开始建立我们的网站了，是是是。后来我们那时候也没有买套装的，我们自己就成立一个资讯部门了，写自己的这个管理的程式，就是哎，就是应用系统、业务、财务、客户，说各这种人事、行政、后勤，就像现在 ERP 一样啊，对，一样，我们比那个还要早，那个时候买一套那个
好像几百万似的，哇，对，我们自己有一套使用自己的，所以这些我们都我同意都要多加利用，可是大概没有一样东西可以在教室里能够有眼神相会的给别人一个肯定啦，给别人一个支持，说你真有勇气。要是我还不敢这样，这个在线上取代不了。了解了解，对对 对, 对，所以就这样。所以基本上应该是说，这些系统可以做 logistic 啦，或者是行政啊，刚讲了财务啊、业务啊，甚至这个客户通知啊等等这些。对对，但是实际要 deliver 我们的 service 或者是我们的这个产品，所以产品就是我们的课堂的经验的时候，事实上是很难的。对，还是要因为现在科技哈、也在做一个可能性的尝试，就像元宇宙，那个元宇宙呢，就把这个教室呢哈，就是你把它带进去之后，就感觉自己已经在那个教室里面了，然后呢，你就可以跟这个同学之间的互动，当然就没有那么，比如说，刚好给你个支持，哎呀，就或者是那个 eye touch 这么的，就是那个那么的 touch 啊，就那种感觉啊，就是的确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那我自己是感觉说，哎，以这个人才培训这个行业里面，现在他越来越注重，但是竞争也越，可是好像在人际沟通这个部分，好像就比较没有像卡内基这么的。有这么突出的一个形象的这种训练出现，然后他一直在这个部分扮演一个非常突出的角色。啊，你觉得他真正的关键的成功因素可能是什么？好，我举个具体的例子来讲好了。在我的一个高阶领导班，就叫做总经理班，有一位总经理，才上完第一天课，他回去了以后，第二天来上课的时候不是要分享吗？他就说，昨天晚上我叫我的秘书把我最近解聘的四个人都请回来，是我的不对，我乱发脾气，我都是一言堂，我要跟他们道歉。哎呀，这么大的转变。后来那个旁边有个同学讲，你应该要自己打电话，不要叫秘书打。他说对，我没有他们的电话号码，我要叫他。结果那这个人为什么会一下这么有感性的啊，而不是按照 SOP KPI 这样做的？是因为卡内基训练接触到他心灵的部分。因为他在分享的时候，我们举例在讲，我就问这个总经理，我说你觉得你自己最大的长处是什么？他说是责任感很强啊，敬业的。他说哇，我说这个真的很多。我说你最想进步的是什么呢？他真的沉默了几秒钟，他就讲，他说我都不别人做得好，我都不会赞美他们了。然后没有那种换位思考，尤其新进的人，他说他都会骂，会这样。好，这个时候我就想说你想在这方面改变吗？他说很想。后来我就给他个赞美，我说现在你要想那个年代啊，大概二十多年以前，这个还是高高在上，我们还是不像现在这个年轻人这么好。这个触发了他的这个人性最善良的一面。然后他这一次报告完了，我再给他一个更恳切的肯定的，你就可以想象，他就从一个很严厉、很要求，当然也不是说不好，而且是一板一眼的一个管理者，成为一个很有人性、很有吸引力的一位领导人。不是领导者跟管理者有差别吗？对对对 对, 对。他说，杜拉克讲 ，leaders have followers， 领导者有追随者的人。那么，再讲到就是创新的部分，对，我也要想讲一下，因为你这方面是专家了，真的。这个我们的创新我是懵到了，我们因为真的，我再回来了三年以后，我就发现我们本地跟欧美的卡内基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的父母特别关心小朋友，而且他们的孩子的升学，他会用费尽了毕生的心力劳力，都希望小孩将来能够更有出息更好。欧美你也知道不会那么也爱小孩，可是小孩你就独立了嘛。好了，那卡内基训练进来了以后，有些人就开始觉得他的小孩太安静了，太内向了，太害羞了，太不会沟通了，功课很好。
有好几位建国中学的同学，是是是，看爸爸妈妈就是来送我们去，我也是建中毕业，还好没有那张父母，他就开始，而且小孩开头不要来，爸爸妈妈说你一定要来，结果他就来了，来了以后说哇，送完去以后，他的四年大学生活。真的是从黑白变彩色，参加好多活动啊，两岸的什么徒步背包行了，他说或者参加班联会啊，如果只是功课好，考取了最好的大学，到时候还是闷闷的，蛮可惜的。还有包括交女朋友、男朋友都没有那么活泼了。那么我就创办了青少年班，这个是一个创新过程。对对，那么。大概需要两点了，一个是需求，我看出来了哈。第二也要有一点决心。这个开头一开始也不是很成功，第一年只有一个班嘛，第二年也只有三个班，现在每年大概有3000多位中学生、大学生来了，一年。好了，那么第二个创新呢，我觉得我们做到的就是。台湾有很多中小企业嘛，对，还有台湾的中小企业的公司寿命也不长，对对，多少年，十几年，5到10年，5到10年，哇，什么原因呢？有很多中小企业主啊，当年自己是黑手起家，无论是铁工厂、制造业、传统业，什么，甚至于贩卖业，因为有真的有。没理发的店的经老板来我们这里受训了，就他们这些人自己做了公司的老板了以后啊，还是用当年他做学徒或者他打拼的时候黑手的经验来要求来管理他的同事，就很累，又常常失败挫折打击。我就创办了这个总经理班，就是你这个中小企业主啊，哎呀，好多人来了以后，我就在几个月以前，我收到一个电子公司的老板，也是总经理，他回信就给我，他写一封信，这样讲，他说当年他的经理啊，不，他的老板，这种是中小企业主。去你们那里受训回来人变了，大概不骂他们了。然后他说我当年就定了一个志向，等将来我有钱了以后，我也要受卡内基训练。他那个时候付不起学费，大概老板也没有负担他。是是。到了后来，他不但能够自己来受训了，他创业了，有大陆苏州、武汉，哇，都有分公司，台湾的也有，当然也有。结果他开始办企业内训，就跟资政会一样，我办这个。他说他认为这个这种带来了这种叫做什么？这种把平凡的人变成不平凡。好比说，全心投入的员工，在一个公司里占的比例越多啊，你的公司越棒。那么。上班族啊，只是早上来，到了下午说一走人，这种啊，在很多公司里都占大多，大概2/3了啊。那么少数的是全心投入，还有少数是专门捣蛋，调皮捣蛋，这个扯后腿的。那么如果老板开始改变了，关怀了，谅解了，还要尊重部署啊，那么这个。大家就流动率低了，投入度高了，你这个公司就不需要那么的严，那么的追啊，那个数字管理啊，那些大家都一片快乐，来工作觉得蛮有乐趣，所谓的幸福企业，对，是，对对。哇，这个刚刚黑老师啊，有时候想到说啊，有一个金控总经理就跟我讲，他说，因为我们现在对待年轻人哈，都要爱的教育嘛，哈，然后以前，但是以前的老板都叫我们要忍耐，对不对？对，我们当自己当员工的时候，对对对，还有这个遭受到不平等待遇。我们的老鸟就告诉我们要忍耐，现在我们看到年轻人要好好照顾他，然后不是告诉他要忍耐，叫我们要忍耐，他这样变成说我们从年轻到老都要忍耐。听说现在离职率啊，前面3个月最高，他一来报道以后，那些科长、副理啊，自己忙得不得了，没有时间照顾你，或者对你讲话很凶，
这个年轻人，今天的年轻人就不干了。对，尤其、就是、尤其新竹科学园区。是，所以啊、哦，现在我就开玩笑，那天我就听了说，哎，现在年轻人跟我们以前真的差很多啦，上尤其上班族。然后说以前啊，比如说我们这个五年级、六年级啊，我们就民国五十几年、六十年出生了、啊，通常上班是不请假的，对。如果请假呢，通常都是父母不舒服，因为我们要带父母去看医生。对。然后呢，七八年级呢，是因为哈、啊、这个孩子不舒服，要不小孩子生病了、哦，所以带孩子去。如果自己生病也不会请假。哦、然后呢，九年级呢是自己不舒服，所以呢去请假。然后呢，两千年之后呢，就是看老板不舒服，那就请假，或者我要休假，我要出去玩了。结果有一个朋友跟我讲说，哦，不止看老板不舒服要请假，现在那个宠物不舒服他也会请假、哦，所以我们可能要适应现在这个环境、啊哦、不晓得卡内基会不会教这一种。不过刚刚那个黑老师跟我们讲几个事情，我觉得哎也非常有意思啊，就是说在疫情期间哈、哦，那他也学到了说，哎，这个怎么样能够跟员工，如果是远距的话，怎么样能够真的去关怀他，还是要关怀、哦。哎，对，虽然是远距嘛哈、哦，那也提到说这样的课程其实也是很难在哦这个哎这个远距上面教，可是。还尽量还是用这个分享的方式、啊、每个人要去表达说啊，上个礼拜做了哪些事情，然后未来要做哪些事情，就在啊这个视讯当中去表达嘛，来度过这段期间。不过整个灵魂跟核心还是要在实体比较 OK 啦。那他也提到说几个创新的过程，比如说创造这个青少年班，我觉得这个其实我们就您刚提到的学校啊啊这个家庭啊，其实很少教这个，而且、啊、哎。说实在，那个华人的父母通常也比较不太表达了哈，比如说爱小孩，他也不知道怎么表达，所以孩子可能也没办法、哎、感受到这个父母的、那当然就很难去把他的、哎、这个做法表达出来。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说，哎，这个所以就创造了这个青少年班，让他呢在青少年期间，他就有很好的自信，那表达能力，那到大学去的时候，哎，就哇海阔天空。那另外一个是总经理班，哈，就是刚提到很多的中小企业班啊、哦，这个怎么样能够让他？事实上我们也上过那个班哈、哦，就是不是总经理班了、啊，就是领导班，那时候哇，从那个愿景梦想开始想起，然后一路啊说怎么样做这样哦，真的也是一套 methodology 啊，也是非常不错、啊、我来的时候我还跟我们的同事还跟我讲说，对，因为我们去上了课之后，我们每次啊同仁生日的时候，我们写卡片给同事，还送一个小蛋糕，那个送给都是在卡内基学的。不过养成习惯，你就会觉得说，哎，好像理所当然就要这样子嘛，哈，不是，要说哦，很特意这样子，哎，这个过程。不过我们刚刚从那个黑老师的这个过程当中，你会发现说，哇，从他创业为什么要创业，其实也是，哎。他怎么样去实现他人生的理想？因为就是想要帮助别人，好、哦，然后有这样的热忱。然后创业之后，虽然历经了非常多的挑战，但是呢，一路走过来哈，哎，一直完成了他的理想跟梦想。所以我哈、哦、接下来想要五四三一下哈、哦，因为刚刚那个黑老师有提到说，哎呀，我们好像都没有讲到他训练之外的事情，比如参加社团活动啦、啊，或者是说他是那个光启社的董事长啦、啊，然后呢也到处呢演讲，而且还写书啊，写专栏哈。我记得以前也常看那个老师的专栏，现在我们看你的专栏，联合报啊，就看专栏啦，看书啦，然后呢，哎，到处演讲，然后哎交很多的朋友。我因为这一次呢，我特别啊、哦、上去看一下他的那个哎那个网站哈、哦。我的感受真的是非常深刻，他里面就提到说哈，我念给大家听一下哈，他说哈、啊，就是看这个网站嘛，他说在准备阅读我的这段分享之前，我们可不可以先闭上眼睛默想一下哈，想想将来我要过一个什么样的生活，我最期望能有一个什么样的职场生涯发展。我们的公司怎么样才能够成为更好的公司啊？所以呢，他说很明显的，我必须哈，假设我想要达到那个目标，我必须对工作更投入。我们同事之间要沟通的更好，互动合作要更好。那在外界呢，我能有更好的社交连结，例如参加社团啦、啊，交到知心的朋友。特别是有升迁机会时哈，公司该如何提供领导力的训练？所以最后一段是非常重要，就是说，能帮助同事们有一个成功、快乐、幸福、有正向影响力的未来，才是公司的长期目标，也是卓越企业的愿景。那我觉得黑老师就是一直在这个过程当中啊，协助这个台湾的，不管是个人也好啊，
公司、小企业、那个中大型企业都希望能够完成这个目标了哈。那我想请教一下黑老师，说，哎，你现在哈，就是，到了这样子的一个阶段哈，你觉得到了一个我们叫我把它叫不老经济啊，不老族群啊，在这个阶段，你觉得你还有什么样的一个愿景啊，或者是啊这个理想啊，你觉得应该想要去完成？因为我最近看你一本书啊，里面提到说，这本书如果没有写啊，这一辈子没有把这本写完的话，愧对这一生啊。不过 anyway， 我是说，哎，你觉得有没有什么事情，你觉得哎可以再做，那也可以鼓励更多的人一起来做，是很好。我真正想写的一本书啊，是我在25岁的时候写完的一本小说，那是刚从美国回来啊，我有这个我不想鞠躬或者认为自己有什么先见之明，而是碰巧，我那时候就那本小说的主题啊，就是中美大战，是是对立，没有打，就怎么样讲这个故事，因为我是空军的时候公费留学的嘛，就是感觉到那种气氛的那种。这个叫做什么民族的怨恨啊，和后来写的这，可是呢投稿没有人要嘛，就一直摆在那是手写稿纸啊，稿纸啊，那么那个书我不知道这一辈子有没有机会出版，不过我真的还有一些最后一个愿望啊，你看我创办了青少年班，创办了这个总经理班，啊，作为还有一个班是我现在正在进行中，也算是创新了。是，就是父母班。哦，父母班。对啊，你看我们都是这样长大的，就是爸爸妈妈，管教啊，或者是有的人是讲在棍棒下长大的。对，真的。这个，那我们要不要用同样的方法带下一代呢？或者带了以后会有什么后果呢？能不能把卡内基的这个精神啊，或者精髓啊？带到亲子关系里面去，除了那个刚才是讲在职场嘛，对，在社会，那在家庭也很好用啊，而且包括夫妻之间、亲子之间，那么我已经开始了，不瞒你说，我明天下午啊，是就要开始，另外就是个父母班了，要教是礼拜五、礼拜天，因为什么？礼拜六去运用出来啊，没有，我举一个例子来讲，如果你的先生呢？回家，告诉你，哎，今天我升官了，老板，要加我薪水，帮我调整职务了。太太有哪几种反应呢？第一种最不好的反应是说，你早就该升官了，到现在才加薪水。或者第二个反应是，这有什么了不起？对，这很平淡。哦，慢慢进入好一点的，真的、好棒啊！那些人拥抱一下，倒不一定是加的那一点薪水了。第四就是帮助先生把他的潜力发挥出来了，就是说这个总经理叫你到他办公室跟你讲了些哪些话的，如果说因为加薪只是结果嘛，真正是因为你有了一个好的表现，建了一个什么功劳而做了老板才要做采取这个行动，如果这个你的老公啊，所有老板跟我说，我好最近有一个什么争取到一个大客户，那个大客户已经去拜访过多少次都没有成功，最后见都不见我们这家成功了，他说这个很欧，就帮助老公重温一次他的成功的经验，这个这样的夫妻的关系啊才会越来越好。坦白讲，如果夫妻常常视若无睹啊，对他的优点啊、好的表现或者功劳啊，或者甚至还浇冷水。是，到了尤其到了老年了、日子越来越难过啊，所以这是我希望能够最后的一个梦想能够实现。我的书啊。什么时候会出你的？我那本书我真的不知道能不能出，但愿有出版社肯出了。出了以后，我不只是成为一个无名氏的先知者，因为我怎么会想到现在的中美的关系啊，变成这么恶化了？中美对峙。我更觉得我自己。如果要是重活一遍的话，
我应该多写一点小说，这个鼓励我们大家有绘画、有音乐、有写作、有雕刻、有运动兴趣的人了、啊，不要把自己觉得看得太啊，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嗯，我觉得我们还是早一点发展，就不至于有我这样的遗憾了。这样哦，不会不会，那个我跟那个黑老师说，《经济学人》哈，十月份的 Global 的 Edition 哈，它的那个版本，就是说人可以活到120岁，所以从现在开始的话，第一个那本书把它完成，然后再写第二本、第三本，然后这个父母班呢，可以从台北、台中、高雄这样一路来。我觉得真的非常需要，尤其刚刚那个黑老师提到的那个几个哈。回应我就觉得哇，真是太了不起。比如说刚刚提到的说，哎，先生如果加薪，我觉得太太也是啦，哈，就是说也是互相的嘛。对对对。先生回来说他加那个加薪升职，那你应该什么反应啊？一二三四啊，对啊，浇冷水。然后呢啊，有什么了不起？然后第三个就是说，哎，哇，给他一个拥抱，给他一个，然后再来不仅重温哈他的这个成功的经验，对对对，甚至也可以鼓励他怎么样在未来在。这个公司老板的期许下，让他发挥更大的潜力。还有，不要不好意思讲，I'm proud of you。这个有的人讲会肉麻，会不好意思。可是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不好意思，越来越不会不好意思。这个艾科卡最大的遗憾是，就是他太太有糖尿病，躺在床上，他回想他过去几个重大的挫折。太太不但没有责怪他，反而说 I'm proud of you。他说现在太太躺在病床上，他从来没有跟太太说过一次 I'm proud of you。所以他把他那个反败为胜那本书，所有的版税啊，钱通通捐给一个研究糖尿病的基金会。可是即使这样也弥补不了他没有讲给太太听的，所以夫妻之间的像这个就要训练了。就是我们的舒适圈呐、啊，不好意思表达的，你受过训以后，敢表达、肯表达，而且表达以后还会更开心才对，不要尴尬。对对对，我觉得这很重要。但是有时候哈、啊，中国人会觉得很奇怪。我举个例哈，就突然我跟他这样表达的时候，他会说：“哎，你有什么问题？”这是有什么问题？不过我觉得那个黑老师讲的是对，就是说你就要习惯，然后慢慢的让彼此知道彼此的心意。是，我觉得哇，真的是很棒啊！我觉得那个黑老师在他的网站讲到一个事情啊，我觉得真的很棒，叫做教育是要提供知识，改变思维。那我觉得这个刚刚那个黑老师的这一番话哈。也让大家上了一堂卡内基的课，我觉得不管是从创业的角度了哈，怎么样去让自己有机会，叫义无反顾拼一次，Anyway， 就是说让你有机会呢，让自己的理想哈，真的能够付诸实施，然后呢，不畏艰难啊，不惧挑战，就刚刚提到了47岁还可以再创业，那虽然有过程的挑战，但是呢，这个坚持往下，那虽然中间也面临像 SARS 啦，像这个 COVID-19 啦，那也不断的哈，这个培养后劲，然后让自己在不同的区域开拓市场，然后让更多人了解卡内基，可以享有这个卡内基带来的一些正面的影响，谢谢我觉得真的是非常令人赞佩啊，所以今天啊，真的抱着一个来见偶像的一个心情哈、啊，来找黑老师啦。那也希望大家在这一集啊，可以从这样的过程当中啊，去感受到这个卡内基的精髓哈、啊。也最重要的是，我觉得我个人觉得哈、啊，在台湾如果没有黑老师的带领，我想卡内基啊没有办法做到这么好。谢谢。这个虽然卡内基在美国已经在全球已经这么好，但是呢，在台湾真的还是要有黑老师才能够把这样子的一个课程让更多人，像40几万的人啊得到这样的好处。我不知道，我可以进去。我可不可以把那个照片拿过来？哦，是这个很好玩啊，这个各位。这里有一位年轻人，这位是谁啊？就是我们文南兄詹博士啊，这是策进会，这个市场情报中心，现在不叫情报中心，产业情报研究所，
这就是杜子成先生后来在工研院呢、啊、对对对也推动了卡内基训练，是是是，也是做市场调查方面。是这个现在是我们这个黄广华的副主任，他现在是科文双融的董事长。哪一个？黄广华，我知道。科文双就是那个宏基施正荣先生啊，跟几位业界有弄一个科文双在101啊，那个他们有一个场域这样子。智荣不是？智荣底下的有一个的那个这个科文双融的。科文，对对对，这张。照片也大概三十一二年，32、33年。哎，对对对对对。现在这个这三十年的光阴过去，我们头发都白了，但是有一个现象，大家好像都还蛮活泼，精力充沛啊。其实这个就是我们那个黑老师啊，这从卡内基带给我们的那个满满的正向的能量，我觉得真的是很不容易啊。谢谢。这个照片不是这个詹博士来我才拿出来。平常就挂在我们那个墙上、哦。是、啊，谢谢谢谢，哇，真的很有意思，太有缘分了、啊、真的是非常谢谢黑老师。那这个希望有机会呢，哇，再邀请你一起来上这个节目，因为我们啊，刚知道那个卡内基这个事情啊，有时候上完哈、啊。一年之后哈，有时候就忘冷掉了，所以呢，要常常来，这个温习一下，才能够把这个热情哈，不断的这个维持哈，然后甚至呢，更为啊这个炙热这样。那最后还一句话，我想也这个跟大家分享，就是卡内基啊，这个在黑老师的带领下，是吧？帮助平凡人成就不平凡。那我觉得啊，每一个人啊都有这样的潜力啊，那怎么样能够透过刚刚？一开始呢，黑老师提到的说，本来很自卑的人，或本来这个非常封闭木讷的人，那借由这样子的一个课程，让自己更喜欢自己，更接纳自己，而有自信了之后，产生各种改变，跟外面更互动更好，然后也表达出自己更多的啊这样子的一个社交互动能力，然后呢，把自己的潜能充分发挥，成就不平凡。谢谢，我觉得非常谢谢这个黑老师啊，带给我们台湾社会的这样子的一个正面的改变的力量，这样子啊，感谢，非常谢谢。那我们呢，今天大师53成功。